Super B 超级鸟的各位车友，大家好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车款呢，在 Super B 里面当然是 Super B 的车款哦。啊，这一台呢是2012年 2.0 升，代号是 B6， 算是二代的哦。那现在的最近几年的三代，因为它整体的 CP 值非常高，加上 MQB 的底盘哦，非常稳定，所以三代的在台湾的销售状况算是非常非常好，加上 EA888 的鸣机，像是它的引擎动力，像 LNK 的 2.0 升的 EA888 跟 GTI 的引擎，还有 Golf R 呢，还有像是 Super B 的三代呢是 LNK 的，这些是用300T 四轮传动这个版本，所以它的动力也好，变速箱也好，种种的表现，整体的 CP 值配备都是非常棒，所以三代的销售状况很好。那今天要介绍的呢是二代，二代的话这一台呢，原来已经有改装了18寸的铝圈，好，这个也是原厂型的铝圈。那今天因为避震器已经用了大概14万公里，已经要接近汰换了哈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做的工作呢，就是把它换成 KT 的道路版避震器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原厂拆下来的避震器好了。这是大概使用了10来万公里，14万公里多的原厂避震器哦，它的后面损坏的比较严重。那我们刚刚有大概有稍微先试压一下它的避震器作动的状况，其实已经有一点衰退了哈，所以它的后面照道理来说，应该会觉得比较晃一点点，因为它弹不太起来了。那后面的上座，这个原厂有一个上座哈，后面的上座是需要沿用原厂的，这个上座材料从 Golf 五代、六代，还有 Jetta、Passa， 还有 Super B 哈，还有前一代的 Atta， 它的上座都是一样的。这个上座原厂其实不太会坏，所以上座的话持续沿用原厂就可以了。那前面上座它有一个，它是一个独立式的麦花绳，所以它上座除了橡皮之外，还有一个转向的轴承。那橡皮还有轴承，这个都是很正常的消耗品。但是 KT 的话，我们有附一个新品，所以上座的话，不需要再拆原厂上座来沿用。如果是三代 Super B， 可能了哈，车龄比较新，那它上座可能还拆下来之后还没有坏掉。但是如果二代的话，像这台开了大概14万、15万公里，它的上座有可能已经接近 double， 快有发生了异常的状况。可是万一我们把上座拆下来装到 KT 避震器的话，那到底有问题的话是避震器的上座有问题，还是 KT 的避震器有问题，就很难厘清。但改 KT 的话不用烦恼这个问题，因为我们这个整个上座还有弹簧避震器全部的总成呢都有附哈。那我们先来介绍前面，等一下再来介绍后我们先来介绍后面的避震器，它前面的话还在持续安装当中，所以背景的声音的话会稍微吵一点点哈。那我们先来带到镜头好了。我们工厂里面其实有 VAG 的车系，这个是 MQB 的底盘，可以提供给大家来做试乘哦。所以如果 VAG 的车友有需要试乘的话，很欢迎跟我们联络。然后我们先来介绍这一台二代 B6 的后面悬吊系统。那这样的悬吊系统跟 Golf 五代、六代都很相近，它的避震器的下座部分呢是固定在仰角的后方，在这里哦，所以它的跟七代或者是 Super B 的三代固定在下面的下支臂的地方是不同的哦，所以它的避震器的整体行程会稍微短了一点点。那后方的话，我们是配置的这个算是 Sedan 的车款哦，我们配置的是8公斤。后方是配置8公斤的弹簧，那如果是其他的车款，后轴重量没那么重的话，还有更低的公斤数来做配置。那后方的话 ，KT 的这个道路板哈，不只是高低能调整，软硬也能调整。高低的调整是从弹簧上方有一个调整机构，在这边，这里的话，这个调整机构一般叫 Hello Key。这个 Hello Key 的话，如果我们把这里的间距把它调长，它的整体长度变长，它的车高就变高。那今天的车高并没有要降到很低啦，今天原先的话车高大概是后面的话大概是4尺幅再多一点点，它预计只有降1尺幅而已，所以车高并没有很低哈。那后方的阻尼调整，这个是刚刚提到的沿用原厂上座的部分，这个是原厂型的上座，在上座的下方有一个银色的旋钮，这个旋钮呢就是在调整软硬的，我们顺时针的方向往
往这个方向顺时针的话，它就变硬，好，这样就变硬，这样的话逆时针就变软，所以它一共有三十段的阻尼可以调整。那一般的话大概都会落在中间的区段啊，大概是15段、18段这个上下。可是呢，会以每个人的驾驶习惯跟需求而有所不一。譬如说，换的轮胎哦，可能换到235/35/19，那它的扁平比较薄，再加上普利斯通的话，它轮胎比较硬，所以断距的话就会往下修正。那如果换的轮胎可能是马牌的轮胎，它的胎壁比较软。阻尼的话就会稍微调硬一点点，所以这个阻尼调整的话，每个人的调法都不太一样。那改装避震器对轮胎还有一点非常重要的，就是胎压的要求非常非常的重要。原本的话，在像欧系车，它是在油箱盖打开哈，就会有一个建议数值，可能大概35、36左右。可是有的轮胎行或者是保养厂，它可能会打到40。那就在对于改装避震器来说，在低速的时候就有可能会太过于敏感，就会不好做。所以改装避震器对胎压的要求非常非常讲究哈。所以我们不知道胎压要打多少的时候，就可以依照原厂的建议数值下去打就可以了。那后面的结构大概是这样子哈。我们来看一下前面好了。前面的话，它算是一个独立式麦花臣的悬吊系统。那它的2.0升柴油的话，我们所配置的公斤数是配置8公斤，这个是8公斤。上面的上座，等一下镜头再带到上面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下部的部分，这个是有一个在下方脚座的地方有一个固定点，这个是在固定这一支的离载串。啊，离载串的话，有的一些国外也好或者是其他品牌设计，有可能需要换短的离载串，或者是换可调式的离载串。或者在另外多花钱买强化式的离载串，但是 KT 的设计跟 OC 的大厂比较相近，不需要改装离载串，直接沿用原厂离载串就可以了哈。因为原厂离载串，即便觉得原厂零件太贵，那这个车也很好买哈。我们买跟 Golf 5代6代一样的离载串，副厂的也可以使用哦。所以沿用原厂的离载串，对日后的维修来说的费用会比较低。那产品的耐用度的话也会比较高一点点，这个是离载串的部分。前面车高的调整跟后方的结构调整是不同的哦。前面的车高调整它是麦花臣，它是一整只的结构。像麦花臣的悬吊系统，它不只是要负责上下，它还要得负责旋转，所以它前面避震器的作动要求会比较严苛一点点。那前面避震器的长短调整就攸关到车高嘛，我们把这个齿轮状的托盘往这个方向旋松之后，这个长短就能调整，长度调长，它的车高就变高。那相反的，如果我们把避震器的长度调短，它的车高就变低。这台车以 Super B 的2代、3代来说，最高大概有办法跟原厂差不多一样高，最低的话大概有办法轮胎到叶子板大概剩下半指骨左右，所以它调高调低的范围相当的宽。第二个，像这样调整的方式呢，它调高或调低并不是靠压缩能力去改变车高，所以它调高跟调低的乘坐感觉是不会差异太多的。有的是靠压缩弹簧，但是靠压缩弹簧方式，我们弹簧把它压紧了，它车高自然就变高，可是压紧了之后，它弹簧的公斤数变高，乘坐感觉就会变得比较硬。所以这样的统针可调方式呢，它是比较高阶比较理想的调整方式。那像用料的部分呢 ，KT 所使用的阻尼油的话，我们使用的是意大利一整桶200L进口的 IP 的阻尼油，并不是授权来台湾混装啦，或者是一些名不见经传的油品，所以它的油的单价大概是国产甚至是一些其他品牌大概2到3倍左右，但它的稳定度相当的好。如果有很多是三代的，都是很热血的车友哈。如果有骑重机的话呢，那个意大利的有一个重机的品牌叫阿普利亚，它的前叉还有避震器的指定用油呢，就都是用意大利 IP 的阻尼油，所以它的油品有一定的知名度，那信赖度可信赖度也相当的高。那至于跟寿命比较有相关性的部分呢，应该算是油封嘛哈。我们使用的油封呢，就是用日本最知名的 N 的油封。不好意思，背景我们还持续在施工当中哈。那像是
哦，日系车的话可能比较多吧，哈，日系车很多都是改装是一个绿色的叫 TEN 的品牌 ，TEN 的话也算是日本很知名的避震器的大厂哦，它的用的油封呢跟我们一样都是用日本 OK 的油封，所以用料的话我们都用的相当不错哈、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镜头，我们带到那个前面的上座部分哈、哦，上座的话我们所使用的是有一个轴承，那这个轴承呢也都是使用日本很知名的品牌。前面的阻尼要调整哦，这里有一个饰盖哈，饰盖稍微掀开之后，从这个地方就能看到一个银色的旋钮，啊，从银色的旋钮就能调整软硬的，一样是顺时针变硬，逆时针变软，一共有30段的阻尼调整。那像这样的阻尼调整方式呢，左边跟右边一定要对称，前后可以做落差没有关系，意思就是说，如果那一边副驾那一边是15段，那这边也都一定要做15段哈。后面的话可以两边都低10段没关系，前面15段那都还好，但是左边跟右边一定要做对称。这一个是2.0升才有 TDI 的引擎。OK， 以上是那边也差不多快完工了嘛哈。那今天的话还有除了安装避震器之外呢，还要更换前面的碟盘。这个碟盘的正常来说，我们会在原厂的话会在一个侧方呢会有一个盘径，像这里应该是写22吧，应该它有一个安全的厚度。那这个已经镜头如果带近一点的话，可以看到这个已经有磨下陷下去的一个痕迹的哈，所以这个盘面的厚度已经低于22了。那后面像是这一台的话，它是实心碟，并没有通风碟，所以它的安全厚度是10mm。所以如果前方这里的盘面的厚度低于22，后面低于10的话，就建议要做汰换。那今天车友Allen 车友也刚好要换前面的碟盘还有来宾片，所以就趁着在改装避震器的时候一起帮车友汰换。这个也没有做改装，也不是换多活塞的，我们就只是针对一样原厂的尺寸呢来做这些零件的汰换而已。那 Super 逼的很多车友哈，这个社团10000多人哎，如果车友在选择避震器的时候最需要的，我建议的哈，最建议的就是实车的试乘看看。那 KT 的话刚刚有提到了，我们也有 MQB 的底盘可以提供给大家来做试乘啊，很欢迎车友们跟我们在文章里面有打到一个公司官方的 LINE 哈，用 LINE 联络也可以，或者是在 Facebook 里面打上 KT Racing， 然后可以搜寻到我们的粉丝团，就可以私讯给我们的小编。那对产品有任何问题，有需要试乘或者是询问价钱，因为我不晓得这边能不能报价嘛，种种的问题都很欢迎大家跟我们联络。那以上是今天的直播，谢谢，拜拜。